台美关系的这个进展，事实上在充分展现在不管是经济经贸上面，对军事上面是一个最容易判断的指标。所以美国国会现在又公布国防授权法的内容，要帮台湾培训军队啊，这样子叫做大内宣，这样叫大内宣，你是宣到美国国会里面去。徐小欣，你把帮帮忙，也没有编多少，8000多亿美金而已。哇，对，真的没有编多少，后面的零也太多了。对，所以我告诉大家，其实哈，我们以前在军中服务的时候，到美国去，我们有一个让我们心中很想达成的目标，就是我什么时候可以穿着中华民国的军服，到美国去受训。你知道我们去都是穿便服哦，去了之后你知道，然后到那边换到美国的军服，然后我们的肩膀上不能弄国旗。对。所以这一直是我们心中的痛。那现在呢？可以了，现在可以了。为什么可以？你知道，我们坐飞机的时候看到同一飞机上有美国的士兵，他们自动升商务舱。美国自动帮他升商务舱，我就在想说，如果穿军服去，会不会也升商务舱？我有问，他说会。我觉得蔡英文会，我觉得蔡英文会这样，真的会，因为这是对为保卫国家军人的一种尊荣。对对，所以我说，这个整个国防授权法发布之后生效以后，我们国军去受训可以穿军服，我们国军去受训不再是一个人单身孤零零的去，是一个排吗？一个连吗？一个营？不对，是一个旅，一个独立旅，一个旅去，整个旅去，真的当官当太早，早晚点退伍就好，对不对？不然我带队去了，对不对？我带队去，那个是多么荣耀的事。M1A2开一下，多么荣耀的事，这真是太棒了。你可以，因为我们在国内做战车炮射击很麻烦，怕打太远。打太远，打到渔船或打到渔船下面的鱼，我都要赔，你知道吗？因为砰爆炸，海爆炸，那个鱼会被震昏，震昏了渔民会去捞。那我想，我不是在帮你们吗？没有，你把小鱼都震死了，我下个礼拜抓不到鱼了，所以我们要做赔偿。我们到美国去受训的时候，你知道就没有这种顾虑了。他不是朝海打，他朝森林打。那我就问那个美国的教官说，这个打多远会不会打到人？他放心，后面没有人。那你有没有备弹墙？没有备弹墙，那怎么办？炮弹飞不动，自己会掉下去。你看那个训场有多大，那个地很大，那多大？对，所以我跟你讲，如果整个旅可以去训练，那个回来以后，整体的武器效能才能够发挥它最完整的功能，否则在台湾会被局限住。所以我说大家，这个整个授权法能够防御的部分，我告诉你，包含什么？包含让我们不对称战略的整个跟美国整合。第二个，加强台美整个部队的通联跟互相运作训练的认识。第二个，鼓励台湾的军队共享所有的资讯，加强专业军事教育和文官跟文官一样的军队控制。因为我们军队到我们的军人到美国去受训会有一个限制，有很多课程我们不能参加。为什么？因为被一中给框住了。现在如果跟文官一样，我们都可以参加，军人会更有国际观，不会有部分被框住，所以我觉得这一点非常的重要。对，所以我觉得未来整个国防授权法通过之后，我们的军人、我们的军队、我们的所谓的现在不是联合作战而已，要同盟作战，对，要跟盟友，不然的话，印太战略少我们这一块，没错，那不就完了？对，所以我觉得这同盟作战整合以后，这个法案会让军人有感，会让国人有感。会让那些口出恶言的人，你把你的恶言吞回去，不过记得要吃胃药，不然会拉肚子。好的，感谢北辰将军的解说。